大家好，我是麦翠斯 Simon， 全台最多马力机的男人。那我们今天来升级 Scania P370的动力卡车，因为它的载重从4吨到40吨，甚至70、80吨、100吨都有可能。这时候我们要怎么样客制化的去完成它的撰写呢？首先我们在卡车马力机这一边，我们会看到它这里有预载。那预载它是可以设定的，你动力扭矩越大的卡车，这个预载的 kg 公斤数的话，你要设越高，也就是说它所有的扭矩要用电涡流来做它的那个负载。当然，如果说小型卡车，我们提供 Light Truck， 也就是说轻卡模式。卡车马力机它会提供即时的马力以及即时的扭矩预载图。当我们在跑的时候，这里会有数字哦，这就在预载。这是一般马力机所看不到的部分，因为它需要使用机器、使用电力去把你的扭矩限制住，然后你才可以合理的在有负载、模拟载重的状况下去拉马力。红色线这是有预载设定成功的案例，绿色这个部分是刻意的，我们没有预载。那没有预载的状况下，你会看到它的初始扭矩、初始马力，它会从很低的地方开始拉起来。那因为卡车它的扭矩来得很快，1000转就已经全来了哦，所以它上升的很快很快。之后的话，因为它保持不住，2000转左右它就开始准备要断油，所以它就很快跌下来。那红色这个是有预载，也就是说预载的时候，它的马力以及扭矩，它不会在0的时候开始，它会在100多匹。那扭矩的话，100公斤的时候，它就开始拉。那起来之后，你会看到这线型它的平原广度会比较广，这比较逼近于实际路上载重的这个状况。我们要开始拉马力，那这时候我们要提供预载。首先我把它转速降到1000以下，这时候你就可以预载。往上的时候，你会看到预载公斤数，我们目前设15公斤。好，什么是预载呢？我现在把油门开始往越来越伸长，然后我们看到轮上扭矩、轮上马力它开始在上升，一直上升到这个接近黄灯这个地方，但是我们的转速都是固定。这时候你的所有扭矩、所有的动力都是被马力机给使用掉的，这个叫预载。好，那当我们要测定马力的时候，这时候你按 OK， 全油门。我们这部 P370， 我们从350匹轮上马力提升到397匹，大约在400匹左右。扭矩的话，我们小幅提升，我们从165公斤提升到390公斤。卡车马力机啊，它会有那种状况，就是我已经全油门了，但是转速它会 holding 住，开始在转。那你设负载，如果我的负载设不够，我全油门的时候，它转速会一直上升。我如果负载设太大，那我全油门的时候，它会拉不动，就是你可能轮胎那线，你可能就开始发现它拉不动，它喷出来了，轮胎开始在转，但是马力机拉住的力太大，然后屑开始飞。所以适当的是，我在几乎快全油门的状况下，那我能 holding 住，比如说我要从1000转开始拉，我要从800转开始拉，它会 keep 住。但是这种状况在小车的马力机上是没有的。小车马力机，我现在一踩它就上去了，它不可能 holding 住。这个是在卡车的这种状况才会特定。